杨宗纬拷贝李氏唱腔专辑夺冠。长情如温火，未出热泪滚烫，爱早远了，谁还在原地失身游荡。杨宗纬新专辑《原色》由大师李宗盛亲自操刀制作，本周冲上五大唱片金榜的冠军。我会绝对，我会纯粹，我再狼狈也绝口不提悔，却我宁头干。不过也因为李宗盛加持，有粉丝批评杨宗纬的唱腔变得太像李宗盛。我的心在为任凭你是怀住的悲。第二名是往上攀升的郭靖，陪着你的时候想着他。陪着我的时候想着他，你听不见我的心在喧哗，明明我知道却装作没想法，是善解人意还是傻瓜。说你爱我可是那么的第三名是 JPN 的月球漫步，这是由棒棒糖前团员王子、小杰、毛弟所组成的新团体。苹果娱乐新闻，消费者各有所好，报道。